你终于肯见我了，是打算和我说实话了吗？没有什么实话假话，我来就是想跟你说。 我都写在信上了，我走了。王怀民，那天我去实验室的时候就知道你吐了。 看见了血，觉得你出了问题。我想去医院，向牛博士问清楚，他一直躲着我。我想去查你的病历，可他们说我没有权限。于是我就去查了你的挂号记录，你这几天频繁的挂号，还有从北京发回来的检测记录。 入党的记录，这一切唯一的解释就是你跟牛博士一直都在瞒着我。最大的可能就是你身体里的辐射值超标，你的身体现在很危险。既然都知道了，又何必呢？ 何必要把自己交给一个不能给你幸福的人？你怎么知道你给不了我幸福？